反馈回来啊。感觉一下你左脚跟右脚的区别，按完以后的区别是什么，或者说你身体有什么反应，跟我们在找反射区的敏感点呢，一定要先把整个反射区刮个一遍找到了以后，然后再针对性去调。我刚才刮了一遍以后呢，就发现了这个区域它的敏感点有颗粒感还有一个小结节一般淤的寒或者说有其他的异物在肺里边，它就会有这种表现。如果说整片有细沙的感觉，那一般有受寒过，或者说有肺炎如果大家身体没有明显的一个不适的症状，刮起来脚底的反射区又有阳性反应物，这说明什么呢？你的问题不严重建议大家自行保健即可。如果说你身体又不舒服，然后呢刮起来的痛感又很强烈，阳性反应物又很多，那建议呢去医院可以做一些检查看一下具体是什么样的问题。我们这个方法不仅可以调理已经发生的疾病，还可以做预防做保养，这个效果是很好的。这样大家如果没有得病，或者说不得大病，那就是我们做保健的最佳的意义把小病处理在萌芽的状态当中平时呢经常做保健，就可以少生病，不生大病小病的话解决起来就很简单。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一定要时刻要记住你感觉反射区里在操作的时候呢有点涩就是说我们操作呢不那么顺滑，一定要及时的涂上凡士林不然的话你刮久了以后皮就莫名就破了这个就不值当了。在操作的过程当中还要注意一点，你在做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阳性反应物刮了以后的反应变化。比如说你刚开始刮的时候，这个位置是比较硬的一块，或者说有颗粒感是非常明显，然后呢你做完3分钟5分钟以后，或者说我们这堂课上完，你去在课后的时候去再刮一刮，这个阳性反应物是否变软或者变小有些呢当场做一次就会有明显的变化它就会变软或者变小了，那说明你做出来的效果是非常好的。那一般情况呢它都要做1到2个疗程，也就是说做1个星期或者做2个星期以后，你的整体的变化它才会非常明显所以呢这里也希望大家上完课下课以后经常去感受我们脚底已经做完了大家跟得上节奏没有做完的也可以先来做脚背在做这叫咽喉反射区，在做咽喉反射区的时候呢，旋转顺时针和逆时针都可以以旋转的形式，或者是从上往下这么推，一下一下的推也可以这样一下一下的推，不能来回只能单向我一般呢习惯呢就是以旋转的形式揉按，这样呢操作也比较顺手方便。如果阳性反应物变小，你自己感觉肯定会有明显的变化，就是说身体会更舒服不会那么难受之类的好，这个位置呢操作完了以后一摸一下发热还是非常明显的好，咽喉反射区按完以后就是按气管反射区。
你们也可以根据自己的感觉来，比如说你现在没有什么明显的症状，那么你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发现，我的肺的反射区啊，颗粒感就是阳性反应物啊比较多，那么你可以重点做肺。如果咽喉，或者气管或者支气管哪个位置你阳性反应物反应明显或者疼痛感明显，那么你就多做啊。我们就根据阳性反应物来的，就是我们找敏感点，要记住，只要有敏感点有阳性反应物，那么这个区域一定要多做啊。你做一个36不够，你就做2个做3个都可以的啊。那我们在操作的时候，一天呢1次就可以啊。如果说你有时间，你可以早晚各做1次啊。还有操作不要太晚了，很多人到了10点多11点了还想做，没必要啊。睡觉最重要，你10点半呢洗漱完上床睡觉，睡个好觉，那对身体的修复才会更好啊。你可以白天你也可以做啊。我们在这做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时间，就是晚上10点半以后，大家就洗漱睡觉。好，我整个做完了，这反射区发热还是非常明显的。我一摸呢，这个我们手背的敏感度是比较高的，这么一贴，它整双脚完全发热了啊。大家做的时候也是需要这样子，做完以后能感觉2只脚完全发热，那说明呢你的技术已经非常好了。当然了，刚开始的时候可能说你做只是局部发热也是可以的，但是前提比如我们按的反射区一定要有发热感觉啊，特别是热从里面往外发散啊，这样呢产生的效果就会很好。好，那我们实操就到这里。好了，刚才在脚上跟大家把位置和定位方法和操作的手法也详细讲了，也讲了一些案例这些都是临床当中经常会碰到的。希望大家如果有一些症状，特别是在呼吸道上出现的一些问题可以按这种方式不只是我们提到的这些问题这跟它相关的都可以按这个方法来操作那操作的一定要记住，你多实践，效果自然会好只要你操作到位，效果也会呈现出来。所以希望大家呢做了以后能有所反馈也能让我们看到了大家的操作的效果和成果。你们做得越好，我就越开心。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学习一下日常的防护。我们一定要平时也多注意保养第一个呢，注意要环境特别是空气污染。当然我们是特别不提倡抽烟的最好大家都不要抽烟，抽烟真的对身体的伤害太大了第二呢，还是注意保暖不受寒我们每堂课几乎都会提到这个词，保暖不受寒反复的强调那这里呢提倡大家能戴个围巾，特别是入了秋冬之后一定要注意戴围巾防寒很重要。好，这里教给大家如何止咳的一个小妙招这里在哪呢？在我们手上这里是在手上，那在这个是中指我们的中指指根处就这个区域，中指的指根处靠近这个位置是内侧中指的指根处内侧这个点，按的时候有个凸起的骨节你在咳嗽的时候，比如说你现在喉咙不舒服痒，或者说想咳然后又不太方便的时候你就按着这个位置揉按1到2分钟，它就慢慢的你咳嗽的感觉就会消失的当然这个位置如果你有慢性咽炎气管炎之类的你在按的时候这种痛感还是比较强烈的所以呢大家可以利用这个地方止咳是可以的如果说你要对身体进行长期的保养和调理的话，那就在我们脚底的反射区上进行实际的调理操作。好，今天的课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